我叫红宁，我不是小仙，我是红茶花妖。神尊大人，成为神仙，我可以做你的神后吗？先修仙吧。神尊大人，你不是说不会和天女成婚的吗？仙妖有尊卑，天地有法则，就算有仙缘，必须诛杀。爹，爹，为什么要让整个苍梧山血流成河？从今以后，红宁，我们两不相欠。重活一遭，纵使逆天，我也要改变这不公的命运。杀！神尊大人，情深缘浅，你自斟酌。落花时节，我在等。